本人叫黄清，81，养育有五个孩子，都是受高等教育。五个子女就没有让我跑过法院跟派出所。爸爸自己在这个部落也是付出很多，赶快有一个那个男生啊、好，好爱你。父亲节快乐！快乐！谢谢谢谢谢谢。爸爸，我爱你。谢谢。